越野车碾过最后一段碎石路，停在海拔3200米的雪山补给站时，林峰正靠在副驾上调试登山表。表盘上跳动的海拔数字刚稳定，副驾的车门就被拉开，一股夹杂着雪粒的冷风灌了进来，带着熟悉的属于白若雪的冷冽香水味。林峰，装备检查好了吗？白若雪站在车外，黑色冲锋衣拉链拉到顶，只露出一截白皙的下巴和线条利落的下颌。他手里捏着一份折叠的地图，指节因为用力而微微泛白，这是他每次紧张时的小动作。林峰跟着他做项目3年，早就摸得一清二楚。都查完了，白总。林峰推开车门下车，顺手提起后座的大号登山包，睡袋是零下20度的鹅绒款，食物够3天应急，卫星电话满电，急救包补了新的冻伤膏和止血带。他说话时没抬头，目光落在白若雪的登山靴上，那双意大利手工徒步靴明显是新的，鞋底的防滑纹还没磨开，鞋帮上甚至还沾着商场标签的残胶。白若雪似乎察觉到他的视线，往后退了半步，把脚藏在补给站的屋檐下。这次是集团要求的实地考察，雪山脚下那块地要做生态度假村，我必须亲自确认气候和地形。林峰嗯了一声，没接话。他其实不太明白，这种需要翻2座海拔4000米以上垭口的考察，为什么非要白若雪亲自来。他是星途集团的副总裁，30岁不到就手握100亿项目的决策权，平时在写字楼里踩着高跟鞋就能让整个部门战战兢兢，哪里用得着来这种连信号都时断时续的地方遭罪。王主任本来想派团队过来，但我不信任他们的报告。像是猜到他的心思，白若雪补充了一句，展开地图铺在补给站的木桌上，路线我标好了，今天到1号营地扎营，明天翻第1个垭口，后天到考察点，第4天返回。林峰凑过去看地图，指尖点在2个营地之间的一条虚线处。白总，这条备用路线有点问题，上个月我来探路时，这里发生过小型雪崩，现在雪桥可能不稳定。白若雪的指尖顿了顿，抬眼看向他，你来过？去年冬天帮朋友的救援队送过物资。林峰收回手，从背包里掏出一个防水袋，里面装着他手绘的简易地形图，我标了几个安全的宿营点，还有可能找到干柴的溪流位置，比地图上的准确。白若雪接过防水袋，指尖不经意碰到他的指腹，两人都顿了一下。他迅速收回手，把地形图叠好放进内兜，语气又恢复了平时的冷淡，那就按你的路线走，出发吧，争取在天黑前到1号营地。越野车被留在补给站，林峰背着近30斤的登山包走在前面，白若雪跟在后面，脚步明显有些踉跄。海拔3000多米的地方，空气已经比平地稀薄不少，他走了不到半小时就开始喘气，额前的碎发被汗水打湿，贴在皮肤上。白总，要不要休息10分钟？林峰停下脚步，从腰间的水壶袋里掏出自己的水壶，递过去，喝点温水，补充点电解质。白若雪接过水壶，没拧开，先看了眼壶口。林峰的水壶是磨砂不锈钢的，壶口很干净，没有一丝水渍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拧开盖子喝了2口，温水划过喉咙，缓解了喉咙的干涩，也让他稍微平复了些呼吸。不用休息，继续走。他把水壶还给林峰，抹了把额头上的汗，我没问题。林峰看着他强撑的样子，没说什么，只是放慢了脚步，把节奏调整到他能跟上的速度。沿途的风景很好，漫山的高山杜鹃刚谢，墨绿色的云山沿着山脊铺开，远处的雪山主峰裹着终年不化的积雪，在阳光下泛着耀眼的光。但白若雪没心思看风景，她的注意力全在脚下的路，碎石路硌得脚踝生疼，登山杖好几次戳进石缝里，差点拔不出来。她甚至能感觉到新靴子磨得脚后跟发烫，估计已经起了水泡。走了将近3个小时，远处终于出现了1号营地的轮廓，那是几间搭建在避风处的临时帐篷，旁边有牧民留下的玛尼堆。林峰加快脚步走过去，先检查了帐篷的稳固性，
又清理了周围的碎石，才回头喊白若雪：白总，到营地了，你先歇会儿，我来生火。白若雪走到帐篷边，几乎是瘫坐在防潮垫上，她脱掉登山靴，果然看到脚后跟磨出了2个红肿的水泡，其中一个还破了，渗着血丝。她倒抽一口凉气，正想从背包里找创可贴，就看到林峰递过来一管药膏和一片无菌纱布。这是专门治磨脚的药膏，消炎很快。林峰蹲在他面前，没等他反应，就接过他的脚，轻轻把药膏涂在水泡上，动作很轻，几乎没让他感觉到疼。晚上把脚抬高，明天就会好很多。白若雪僵在原地，脸颊突然有点发烫。他和林峰认识3年，平时在公司里，他总是话很少，只在汇报工作时才会多说几句。他甚至没仔细看过他的样子，现在离得近了，他才发现他的睫毛很长，眉骨很突出，低头时额前的碎发垂下来，遮住了眼底的情绪，只露出线条清晰的下颌。谢谢，他小声说了一句，赶紧把脚收回来，假装整理背包里的东西，掩饰自己的慌乱。林峰没在意，起身去捡干柴。傍晚的风开始变大，吹得帐篷哗啦作响，他很快升起一堆火，火焰跳动着，把周围的寒冷驱散了不少。他从背包里拿出压缩饼干和罐头，加热后递给白若雪，先吃点东西，保存体力。白若雪接过罐头，看着里面的牛肉块，突然没了胃口。他从小就锦衣玉食，哪里吃过这种包装简陋的压缩食品，咬了一口饼干，干涩的难以下咽。林峰看他皱着眉的样子，从自己的背包里掏出一个苹果，是他出发前特意用保鲜袋裹好的，还带着点温度。吃个苹果吧，补充点维生素。你自己不吃吗？白若雪接过苹果，指尖碰到他的手，又是一阵轻微的电流感。我还有。林峰笑了笑，从背包里又掏出一个，在衣服上擦了擦，咬了一口。去年冬天在雪山上能找到个冻硬的苹果都算奢侈，现在这样已经很好了。白若雪看着他咬苹果的样子，突然觉得手里的苹果甜了不少。他小口吃着苹果，听林峰讲去年冬天在雪山救援的事。他说有次为了救一个迷路的驴友，在暴风雪里走了7个小时，最后把自己的睡袋让给了对方，自己靠一堆篝火撑到天亮。你不怕吗？白若雪问。怕啊。林峰点点头，眼神很坦诚，但当时没时间想那么多，只想着赶紧把人救下来。后来想想，确实有点后怕，要是那天篝火灭了，我可能就冻在雪山上了。白若雪没说话，只是看着跳动的火焰，心里突然对身边这个平时沉默寡言的男人有了不一样的感觉。以前在公司里，他只觉得林峰能力强，靠谱，却不知道他还有这么勇敢的一面。天黑透的时候，风更大了，帐篷被吹得摇晃不停。白若雪躺在睡袋里，翻来覆去睡不着，一方面是因为高原反应带来的轻微头痛，另一方面是因为外面呼啸的风声，总让他觉得帐篷随时会被吹走。就在他胡思乱想的时候，帐篷的拉链被轻轻拉开一条缝，林峰的声音传了进来：白总，你还好吗？我听到你一直在翻身。我没事，就是有点睡不着。白若雪赶紧闭上眼睛，假装自己快睡着了。帐篷的拉链又拉上了，过了一会儿，外面传来林峰的声音：我把篝火夹忘了，你要是害怕，就把帐篷的拉链拉开一点，能看到火光，会好很多。白若雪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把帐篷的拉链拉开了一条小缝。橘红色的火光透过缝隙照进来，落在帐篷里，暖融融的，让他心里的不安也消散了不少。他看着火光，听着外面林峰偶尔添柴的声音，慢慢闭上了眼睛，终于睡着了。第二天早上醒来时，天已经亮了，篝火还剩下一点余温，林峰正坐在篝火边煮咖啡。看到白若雪出来，他把一杯热咖啡递过去：醒了，喝点咖啡暖暖身子，今天要翻垭口，会更冷。白若雪接过咖啡，杯子是温热的，刚好能握在手里。他小口喝着咖啡，看着远处的雪山被朝阳染成金色，突然觉得这次雪山之行
好像也没那么糟糕。收拾好帐篷，两人继续出发。今天的路比昨天难走很多，越往高处走，温度越低，风也越大，吹在脸上像刀子一样疼。白若雪的体力渐渐跟不上，好几次差点滑倒，都是林峰及时扶住了他。白总，抓着我的登山杖。林峰把自己的登山杖递给他一根，跟着我的脚步走，踩在我踩过的地方，不容易滑倒。白若雪接过登山杖，紧紧跟在林峰身后。他的背影很宽，挡住了大部分的风，让他觉得没那么冷了。他看着他的脚步，一步一步跟着走，心里渐渐踏实下来。中午的时候，两人走到了垭口下方，这里的海拔已经超过4000米，空气更加稀薄。白若雪开始出现轻微的高原反应，头晕、恶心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我们在这里休息半小时。林峰扶着他坐在一块背风的石头后面，从背包里掏出氧气袋，吸点氧会好很多。白若雪接过氧气袋，吸了几口，头晕的症状果然缓解了不少。他看着林峰忙碌的样子，突然觉得很愧疚，对不起，都怪我，要是我早点锻炼身体，就不会拖你的后腿了。别这么说。林峰笑了笑，递给他一块巧克力，高原反应很正常，跟锻炼没关系。再说，我是你的助理，照顾你是应该的。白若雪接过巧克力，咬了一口，甜丝丝的味道在嘴里散开，让他心里暖暖的。他看着林峰，突然觉得这个平时沉默寡言的男人其实很温柔。休息了半小时，两人继续向垭口攀登。风越来越大，雪粒打在脸上，疼得厉害。林峰走在前面，用登山杖拨开路上的积雪，为白若雪开辟出一条路。终于在下午2点的时候，两人登上了垭口。站在垭口上，能看到远处连绵的雪山，像一条白色的巨龙，壮观极了。白若雪忘记了疲惫，拿出手机想要拍照，却发现手机没有信号。这里没有信号。林峰提醒他，我们赶紧下山，天黑前要赶到下一个宿营点，不然会有危险。白若雪点点头，收起手机，跟着林峰向山下走。下山的路比上山更难走，全是积雪和碎石，一不小心就会滑倒。林峰走得很小心，时不时回头看看白若雪，确保她安全。就在两人快要走到山底的时候，天气突然变了。原本晴朗的天空瞬间被乌云笼罩，狂风呼啸着卷起地上的积雪，能见度一下子降到了不足10米。不好，是暴风雪！林峰脸色一变，赶紧拉着白若雪躲到一块巨大的岩石后面，快把冲锋衣的拉链拉好，戴上帽子和手套，别让雪灌进衣服里。白若雪按照林峰的吩咐做了，紧紧抓着他的胳膊，心里充满了恐惧。暴风雪来得太快了，转眼间周围就变成了一片白色的世界，连刚才还能看到的树木都消失不见了。我们现在怎么办？白若雪的声音带着颤抖。林峰从背包里掏出卫星电话，尝试拨打求救电话，却发现信号被暴风雪干扰，根本打不出去。他又掏出地图，借着岩石的遮挡，打开手电筒看地图。我们现在的位置离下一个宿营点还有5公里，但暴风雪太大了，根本走不了，这样走下去会迷路，甚至会被冻伤。那我们怎么办？白若雪更害怕了，抓着林峰胳膊的手更紧了。林峰抬头看了看周围，突然眼睛一亮，我记得上次来的时候，这附近有一间牧民留下的小木屋，用来存放草料的，应该能避风雪。我们先去那里躲一躲，等暴风雪停了再走。真的吗？白若雪眼里露出一丝希望。林峰点点头，把地图收好，你跟紧我，千万别走散了。他拉着白若雪的手，小心翼翼地在暴风雪中前行。风太大了，几乎要把人吹倒，林峰不得不弯着腰，一步一步艰难地往前走。白若雪紧紧跟在他身后，眼睛盯着他的背影，不敢有丝毫松懈。不知道走了多久，就在白若雪快要坚持不住的时候，林峰突然停下脚步，指着前面，看，前面就是小木屋。白若雪顺着他指的方向看去，
果然看到一间破旧的小木屋在暴风雪中摇摇欲坠，却像是黑暗中的一盏灯，给了他希望。两人加快脚步，终于走到了小木屋前。林峰推了推门，门是虚掩着的，他用力一推，门吱呀一声开了，一股霉味和草料的味道扑面而来。快进去！林峰拉着白若雪走进小木屋，赶紧把门关上，用一根木头顶住。小木屋很小，只有10几平米，里面堆着一些干草，角落里还有一个破旧的炉子，但没有柴火。白若雪靠在门上，大口喘着气，刚才在暴风雪中走了这么久，她的衣服已经湿透了，冷风一吹，冻得她瑟瑟发抖。她低头看了看自己的衣服，外面的冲锋衣已经被雪水浸透，里面的毛衣也湿了大半，贴在身上冰冷刺骨。林峰也在喘着气，他的衣服也湿透了，脸上还沾着雪粒。他掏出毛巾擦了擦脸上的雪水，然后看向白若雪，你的衣服湿透了，这样下去会冻伤的，得赶紧把湿衣服脱下来。白若雪听到这话，脸一下子红了。她是个女生，在一个男人面前脱衣服，怎么想都觉得尴尬。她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，摇了摇头，不用了，我忍一忍就好。不行。林峰的语气很坚定，现在温度很低，湿衣服会带走身体的热量，用不了多久就会冻伤，严重的话还会有生命危险。你要是觉得尴尬，我可以转过身去，不看你。白若雪看着林峰严肃的表情，知道他不是在开玩笑。他咬了咬嘴唇，心里很纠结，一方面是生存，另一方面是尴尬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林峰看出了他的犹豫，转过身去，背对着他，我不会看你的，你放心脱吧。脱下来的湿衣服可以挂在炉子旁边，虽然没有柴火，但屋里比外面暖和一点，能稍微晾干一点。白若雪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稍微放松了一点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开始脱衣服。外面的冲锋衣很好脱，但里面的毛衣贴在身上，脱的时候牵扯到皮肤，冰冷的触感让他打了个寒战。脱到只剩下内衣的时候，白若雪停住了，她实在不好意思再脱下去。她抱着胳膊，冻得牙齿都在打颤，声音很小，我脱完了。林峰转过身，看到她只穿着内衣，冻得瑟瑟发抖，脸色苍白，心里不由得一紧。他赶紧从背包里拿出自己的睡袋，递过去，快钻进睡袋里，能暖和一点。白若雪接过睡袋，赶紧钻了进去。睡袋是鹅绒的，很暖和，但她刚钻进去的时候还是觉得冷，身体一直在发抖。林峰也开始脱自己的湿衣服，他脱得很快，只剩下内衣裤，然后把湿衣服挂在炉子旁边。他看了看白若雪，发现她还是在发抖，脸色也没有好转。这样不行，睡袋虽然暖和，但你的身体已经很冷了，光靠睡袋很难恢复体温。林峰皱了皱眉，突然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但这个办法让他有些犹豫。白若雪看着他的表情，心里有些疑惑，怎么了？还有什么办法吗？林峰深吸一口气，像是下定了决心，体温取暖。两个人靠在一起，用彼此的体温取暖，这样能更快的恢复体温，这是在户外遇到寒冷天气时最有效的办法。白若雪听到这话，脸一下子红到了耳根。她看着林峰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两个人靠在一起取暖，而且他们现在都只穿着内衣，这也太暧昧了。我还是再忍一忍吧。白若雪低下头，声音小得像蚊子叫。白总，现在不是害羞的时候。林峰的语气很严肃，你的体温已经很低了，再这样下去很可能会出现低温症，到时候就麻烦了。我知道这很尴尬，但我们现在首先要考虑的是生存。白若雪咬着嘴唇，心里很挣扎。她知道林峰说的是对的，但她实在没办法接受和一个男人靠在一起取暖。她抬头看了看林峰，发现他的眼神很坦诚，没有丝毫的亵渎，只有担忧。你不会对我做什么吧？白若雪小声问，像是在问他，又像是在问自己。林峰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笑，语气很温和。白总，你放心，
我不是那种人，我只是想让我们都能安全地度过这场暴风雪。如果你实在不愿意，那我再想别的办法。白若雪看着他的笑容，心里突然安定了下来。他知道林峰不是那种会趁人之危的人，而且现在这种情况确实没有别的办法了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像是下定了决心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林峰听到这话，心里松了一口气。他走到睡袋旁边，小心翼翼地钻了进去。睡袋不大，两个人钻进去显得有些拥挤。他能清晰地感觉到白若雪的身体在发抖，还有她身上淡淡的香水味，混合着雪水的清新，很好闻。他尽量保持着距离，不让自己碰到她，但睡袋实在太小了，他的胳膊还是不小心碰到了她的肩膀。白若雪的身体明显僵了一下，然后又放松下来。把身体靠过来一点，这样取暖效果更好。林峰小声说。白若雪犹豫了一下，慢慢向他靠了过去。他的身体很软，靠在他的怀里，带着一丝冰凉的温度。林峰能感觉到他的心跳很快，像是在打鼓一样。他轻轻把胳膊搭在他的背上，用自己的体温温暖他。白若雪的身体渐渐不那么冷了，发抖的频率也降低了。他靠在林峰的怀里，听着他有力的心跳声，心里突然觉得很踏实，刚才的恐惧和尴尬也渐渐消散了。谢谢你，林峰。白若雪小声说，声音里带着一丝感激。不用谢。林峰的声音很轻，带着一丝沙哑。我们现在是一条船上的人，互相帮助是应该的。小木屋外面，暴风雪还在呼啸，但屋里却因为两个人的体温变得暖和了不少。白若雪靠在林峰的怀里，渐渐有了睡意。她闭上眼睛，听着他的心跳声，还有外面的风雪声，慢慢睡着了。林峰看着怀里熟睡的白若雪，心里突然有了一种不一样的感觉。他低头看着她的睡颜，长长的睫毛垂下来，像两把小扇子，嘴角还带着一丝浅浅的笑意。他以前从来没见过白若雪这样放松的样子，平时在公司里，她总是一副高冷严肃的样子，让人不敢靠近。他轻轻调整了一下姿势，让她睡得更舒服一点，然后闭上眼睛，也开始休息。他知道这场暴风雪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停，他们需要保存体力，应对接下来的挑战。不知道睡了多久，白若雪是被冻醒的。外面的暴风雪似乎小了一点，但小屋里的温度还是很低，刚才靠在一起取暖积攒的热量，随着时间的推移慢慢消散。他动了动身体，发现林峰还在熟睡，眉头微微皱着，像是在做什么不好的梦。他小心翼翼地抬起头，看着林峰的脸。他的脸上还沾着一点灰尘，下巴上冒出了淡淡的胡茬，显得有些沧桑，却比平时在公司里更有男人味。他的目光落在他的嘴唇上，他的嘴唇很薄，平时说话的时候没什么感觉，现在离得这么近，却让他心里泛起一丝异样的涟漪。就在他看得入神的时候，林峰突然睁开了眼睛，四目相对。白若雪的脸一下子红了，赶紧低下头，心脏像要跳出来一样。你醒了？林峰的声音带着刚睡醒的沙哑。他动了动身体，发现睡袋里的温度确实降了不少，是不是冷了？白若雪小声应了一声，不敢抬头看他。林峰笑了笑，把他抱得更紧了一点，再靠过来一点，这样能暖和点。白若雪没有反抗，乖乖地靠在他怀里。两人之间的距离更近了，他能清晰地感觉到他身上的温度，还有他身上淡淡的烟草味。平时在公司里，他从来没闻到过他抽烟，看来他只有在私下里才会抽。外面的暴风雪好像小了点。林峰侧耳听了听外面的声音，等天亮了，我出去看看情况，找些干柴回来，生个火，这样屋里能更暖和点。你出去会不会有危险？白若雪抬起头，眼里带着担忧。放心吧，我会注意安全的。林峰揉了揉他的头发，动作很自然，像是已经做过很多次一样。我就在附近找，不会走太远，很快就回来。白若雪点点头，没有再说话。他靠在林峰怀里，听着他的心跳声，心里渐渐平静下来。他突然觉得这样待在小屋里，虽然环境艰苦，
但却有一种莫名的安全感，好像只要有林峰在身边，就什么都不用怕。天亮的时候，外面的暴风雪果然停了，只剩下呼啸的寒风。林峰小心翼翼地从睡袋里钻出来，穿上已经半干的衣服，然后对白若雪说：“我出去找干柴，你待在屋里别出去，把门顶住，我回来之前，不管是谁敲门，都别开。”“你小心点。”白若雪叮嘱道。林峰笑了笑，打开门走了出去。门刚关上，外面的冷风就灌了进来。白若雪赶紧把门顶住，然后走到窗边，透过破旧的窗户，看着林峰的背影消失在白茫茫的雪地里。小屋里只剩下白若雪一个人，显得有些冷清。他走到炉子旁边，看了看挂在上面的湿衣服，还有一半是湿的，估计还得晾很久才能干。他又走到角落里，看了看堆在那里的干草，心里突然有点担心林峰，外面这么冷，他会不会遇到危险？就在他胡思乱想的时候，突然听到外面传来一阵奇怪的声音，像是动物的叫声。白若雪心里一紧，赶紧走到窗边，仔细听着外面的声音。声音越来越近，好像就在小木屋附近。白若雪吓得脸色苍白，她想起林峰临走前说的话，不管是谁敲门都别开，可如果是动物怎么办？她赶紧找了一根粗一点的木头握在手里，紧张地盯着门。过了一会儿，声音消失了，外面又恢复了平静。白若雪松了一口气，手里的木头也掉在了地上。她靠在门上，大口喘着气，刚才的恐惧还没完全消散。就在这时，门突然被敲响了，咚咚咚的声音在安静的小屋里显得格外刺耳。白若雪的心一下子提到了嗓子眼，她握紧拳头，紧张地问：“谁？”“是我，林峰。”外面传来林峰的声音。白若雪这才松了一口气，赶紧把门打开。林峰背着一大捆干柴走了进来，脸上带着笑容。外面风太大了，找了半天才找到这么多干柴。你没事吧？刚才我听到外面有奇怪的声音，好像是动物的叫声。白若雪赶紧问。没事，是几只野山羊，看到我就跑了。林峰把干柴放在炉子旁边，别担心，这附近没什么大型猛兽，安全得很。白若雪点点头，心里的担忧终于消散了。她看着林峰，发现他的脸上和手上都沾了不少血，耳朵也冻得通红。他赶紧从背包里拿出手套递过去，快戴上手套，别冻着了。林峰接过手套戴上，心里暖暖的，谢谢。他开始生火，先用火柴点燃一些干草放进炉子里，然后再慢慢加干柴。很快炉子里就燃起了火焰，橘红色的火光跳动着，把小屋里照得暖暖的。白若雪坐在炉子旁边，看着林峰生火的样子，心里突然觉得很温馨。他从背包里拿出食物递给林峰，你饿了吧？先吃点东西。林峰接过食物，咬了一口饼干，然后又喝了一口水。还好，刚才在外面找干柴的时候，吃了点巧克力补充体力。两人坐在炉子旁边，一边烤火，一边吃东西。火焰跳动着，把两人的脸映得红红的。白若雪看着林峰，突然想起昨天晚上靠在他怀里取暖的场景，脸颊又开始发烫。林峰，昨天晚上谢谢你。白若雪小声说。林峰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笑，不用谢，我说过，我们是一条船上的人，互相帮助是应该的。可是白若雪还想说什么，却被林峰打断了。别想那么多了，先把身体养好，等天气好了，我们就下山。林峰看着他，眼神很温柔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你安全送下山的。白若雪点点头，没有再说话。她靠在炉子旁边，闭上眼睛，感受着炉火带来的温暖，心里充满了感激。她知道，这次雪山之行，如果不是林峰，她可能早就遇到危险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暴风雪又断断续续下了好几次，两人一直待在小屋里。白天的时候，林峰会出去找干柴和水源，顺便看看天气情况。晚上的时候，两人就靠在一起取暖，聊聊天。通过这几天的相处，白若雪对林峰有了更深入的了解。她知道了他从小在农村长大，
小时候经常跟着爷爷上山打猎，所以练就了一身户外生存的本领。他知道了他大学学的是地质专业，毕业后本来想进地质队，却因为家里的原因不得不进了星途集团做助理。他还知道了他有一个妹妹正在读大学，他每个月都会寄钱回家。而林峰也对自白若雪有了新的认识。他知道了他虽然是富家千金，却一点都不娇气，为了证明自己的能力，付出了比别人多很多的努力。他知道了他小时候父母经常不在家，他是跟着奶奶长大的，所以性格才会这么独立坚强。他还知道了他其实很喜欢户外，只是平时工作太忙，没有时间出来。两人之间的距离越来越近，情愫也在不知不觉中滋生。白天的时候，林峰出去找干柴，白若雪会把屋里收拾好，准备好食物。晚上的时候，两人靠在睡袋里聊着天，有时候会聊到很晚，直到困得睁不开眼睛。有一次，林峰出去找干柴的时候，不小心滑倒了，腿被石头划伤了，流了不少血。他回到小木屋的时候，白若雪看到他腿上的伤口，吓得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他赶紧从急救包里拿出消毒水和纱布，小心翼翼地给林峰处理伤口，动作很轻，生怕弄疼他。疼吗？白若雪一边包扎一边小声问，眼里满是心疼。不疼。林峰笑了笑，看着他紧张的样子，心里暖暖的，一点小伤，没事的。白若雪没说话，只是加快了包扎的速度。包扎好后，他又拿出自己的围巾缠在林峰的腿上，这样能暖和点，别冻着了。林峰看着他，心里突然涌起一股暖流。他知道白若雪已经对他动心了，而他自己也早就爱上了这个外冷内热的女人。终于在第5天的时候，天气彻底放晴了，外面的雪停了，阳光透过窗户照进小屋里，暖融融的。林峰出去查看了一下情况，回来的时候脸上带着笑容，天气好了，雪也停了，我们今天就可以下山了。白若雪听到这话，心里既高兴又有点失落。高兴的是终于可以离开这个艰苦的小木屋，回到熟悉的城市。失落的是下山之后，他们又会回到以前的上下级关系，可能再也不会有这样亲密的相处了。好。白若雪点点头，开始收拾东西。两人收拾好背包，关好小木屋的门，踏上了下山的路。天气很好，阳光照在雪地上，反射出耀眼的光。林峰走在前面，白若雪跟在后面，两人之间保持着一定的距离，但偶尔会对视一眼，眼里都带着一丝不舍。下山的路很顺利，两人走了一天，终于在傍晚的时候回到了补给站。看到停在补给站的越野车，白若雪心里突然有点感慨。几天前，她还对这次雪山之行充满了抵触，而现在她却觉得这是一次难忘的经历。我们到了。林峰停下脚步，转过身对白若雪说。白若雪点点头，看着林峰，想说什么，却又不知道该怎么说。林峰看着他，心里也很纠结。他知道回到城市之后，他们之间的关系可能会变得不一样，但他不想错过这个自己深爱的女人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像是下定了决心。白总，回到城市之后，我想跟你说一件事。什么事？白若雪看着他，眼里带着一丝期待。等我们回到公司，我再告诉你。林峰笑了笑，现在我们先回家吧。白若雪点点头，没有再追问。他知道林峰一定会给他一个满意的答案。两人坐上越野车，向城市的方向驶去。车窗外的风景不断后退，白若雪靠在副驾上，看着窗外，心里充满了期待。他知道这次雪山之行不仅让他看到了美丽的风景，更让他找到了自己的幸福。越野车驶进市区的时候，已经是晚上了。路灯的光芒透过车窗照进来，在林峰和白若雪脸上投下斑驳的光影。我先送你回家。林峰把车停在白若雪家小区门口。白若雪点点头，解开安全带，却没有立刻下车。他看着林峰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开口了。林峰，
你昨天说的是什么时候告诉我？林峰笑了笑，看着他紧张的样子，心里觉得很可爱。明天上班的时候我去找你。好。白若雪点点头，推开车门，那我先上去了，你路上小心。晚安。看着白若雪的身影消失在小区门口，林峰才发动车子向自己家的方向驶去。他靠在座椅上，脑海里不断回放着在小木屋的日子，还有白若雪的笑容，心里充满了甜蜜。第二天早上，林峰早早的来到了公司。他站在白若雪办公室门口，深吸一口气，敲了敲门。进来。里面传来白若雪的声音。林峰推开门走进去，看到白若雪正坐在办公桌前看文件。她今天穿了一件白色的衬衫，搭配一条黑色的西装裤，头发挽了起来，露出了白皙的脖颈，看起来既专业又优雅。白总，你早。林峰走到办公桌前，停下脚步。你早。白若雪抬起头看着他，眼里带着一丝期待。你昨天说的事，现在可以说了。林峰深吸一口气，看着白若雪的眼睛，认真地说，白总，在雪山的那段日子我很开心。通过这几天的相处，我发现我已经爱上你了。我知道我们是上下级关系，可能会有很多阻碍，但我还是想告诉你我的心意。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照顾你。白若雪听到这话，心脏一下子跳了起来。她看着林峰认真的眼神，脸上露出了笑容。林峰，其实我也喜欢你。在小木屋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爱上你了。林峰听到这话，心里激动极了。他走上前，想要抱住白若雪，却又想起这里是办公室，只好停下脚步。真的吗？你说的是真的？白若雪点点头，眼里满是笑意。不过我们现在是在公司，还是要注意点影响。等下班了，我们再好好聊聊。好。林峰点点头，心里的激动久久不能平复。接下来的一天，林峰都处于兴奋的状态。工作的时候，他总是忍不住看向白若雪的办公室，嘴角也一直带着笑容。同事们都看出了他的异常，纷纷过来调侃他。峰哥，你今天怎么这么开心？是不是有什么好事啊？旁边的同事小王拍了拍他的肩膀。没什么，就是觉得今天天气好。林峰笑了笑，没有多说。小王看他不愿意说，也没有追问，只是笑了笑。行吧，你不说我也不问了。对了，下午有个项目会议，白总让你准备一下资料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林峰点点头，开始准备会议资料。下午的项目会议，林峰和白若雪一起出席。在会议上，两人配合得十分默契。林峰负责讲解项目的细节，白若雪负责把握整体方向，赢得了在场所有人的认可。会议结束后，白若雪叫住了林峰，晚上一起吃饭吧，我们好好聊聊。好。林峰点点头，心里充满了期待。晚上，两人来到一家安静的西餐厅，坐在靠窗的位置，看着窗外的夜景，气氛很浪漫。我们现在确定关系了，以后在公司里还是要保持距离，毕竟我们是上下级，要是被同事知道了，可能会影响工作。白若雪先开口说道。我知道。林峰点点头，我会注意的，不会给你带来麻烦。白若雪笑了笑，其实我以前从来没想过会和自己的下属谈恋爱，但遇到你之后，我发现我以前的想法太固执了。我也是。林峰看着他，我以前觉得你很高冷，不容易接近，但相处之后才发现你其实很温柔，很善良。两人边吃边聊，聊了很多关于未来的事情。他们约定，等时机成熟了，就向公司公开他们的关系，现在先暂时保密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林峰和白若雪在公司里保持着上下级的关系，私下里则像普通情侣一样一起吃饭、看电影、逛街。他们的感情越来越深，彼此也越来越依赖对方。然而好景不长，没过多久，公司里就开始流传关于林峰和白若雪的流言蜚语。
有人说林峰是靠白若雪才升职的，有人说白若雪利用职权和下属搞暧昧，甚至还有人说他们在外面同居了。这些流言蜚语很快就传到了白若雪的耳朵里，她看着同事们异样的眼光，心里很不舒服。她知道这些流言蜚语不仅会影响她的工作，还会影响她和林峰的感情。林峰，现在公司里到处都是关于我们的流言蜚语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？白若雪坐在林峰的车里，语气很沮丧。林峰握住她的手，安慰道：别担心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我们没做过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不用在意别人怎么说，等过一段时间他们自然就会忘了。可是白若雪还是很担心，我怕这些流言蜚语会影响我们的工作，还有我们的感情。不会的，林峰看着他，眼神很坚定，我们的感情不会因为这些流言蜚语而改变，工作上我们也会更加努力，用实力证明自己，让他们无话可说。白若雪看着林峰坚定的眼神，心里渐渐平静下来。她知道林峰说的是对的，只要他们两个人坚定的在一起，就没有什么能打败他们。然而事情并没有像林峰想的那么简单。没过多久，集团总部就派人来调查这件事。调查的人找林峰和白若雪分别谈话，询问他们之间的关系。林助理，你和白总之间是不是有不正当的关系？调查的人看着林峰，语气很严肃。没有。林峰很平静地回答，我和白总只是上下级关系，平时在工作上配合的比较默契，私下里没有任何不正当的关系。那为什么公司里会有这么多流言蜚语？调查的人追问。可能是因为我和白总一起去雪山考察过，回来之后大家就误会了。林峰解释道，在雪山的时候，我们遇到了暴风雪，被困在小屋里，为了生存，我们确实靠得比较近，但那只是为了取暖，没有别的意思。调查的人看了看林峰，没有再追问，只是让他回去等待结果。而白若雪在面对调查的时候，也和林峰一样，否认了他们之间的关系。他知道现在还不是公开他们关系的时候，要是现在公开，不仅会影响他的职业生涯，还会给林峰带来麻烦。调查结束后，集团总部没有给出明确的结果，只是让他们以后在工作中注意保持距离，不要给别人留下画饼。虽然调查结束了，但公司里的流言蜚语并没有消失，反而越来越多。有些同事甚至故意在林峰和白若雪面前说一些阴阳怪气的话，让他们很不舒服。林峰，你说我们是不是该公开我们的关系了？白若雪看着林峰，语气很犹豫。我不想再这样偷偷摸摸的了，也不想再听别人说那些难听的话。林峰看着他，心里也很纠结。他知道白若雪受了委屈，但他也担心公开关系会给他们带来更大的麻烦。他想了想，说，再等等吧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等我们把手里的这个项目做好，用实力证明自己，到时候再公开，别人就不会说什么了。白若雪点点头，没有再说话。他知道林峰说的是对的，现在只能忍一忍，等项目结束了再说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林峰和白若雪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了项目上。他们每天加班加点的工作，修改方案，对接客户，解决问题，忙得不可开交。在他们的努力下，项目进展得很顺利，得到了客户和集团总部的认可。终于在项目结束的那天，集团总部召开了表彰大会，表彰了林峰和白若雪在项目中的突出贡献。在大会上，白若雪走上台，发表了获奖感言。今天能获得这个奖项，我要感谢很多人，尤其是我的助理林峰。白若雪看着台下的林峰，眼里满是爱意。在项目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是他一直支持我，帮助我，陪我一起度过难关。而且在私下里，他也是我很重要的人。我知道公司里有很多关于我们的流言蜚语，但今天我想在这里告诉大家，我和林峰是情侣关系，我们是真心相爱的，而且我们也会在工作中保持专业，不会因为私人感情而影响工作。台下一片哗然，所有人都惊讶地看着白若雪和林峰。
林峰也很惊讶，他没想到白若雪会在这个时候公开他们的关系。他看着台上的白若雪，眼里满是感动。白若雪发表完感言，走下台，来到林峰身边，握住他的手。林峰，我不想再偷偷摸摸的了，我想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是我的男朋友。林峰紧紧握住他的手，眼里满是笑意。好，我们再也不用偷偷摸摸的了。表彰大会结束后，同事们对林峰和白若雪的态度也发生了改变。以前那些说闲话的人，现在都纷纷过来祝福他们，还有人调侃他们藏得真深。集团总部也没有因为他们公开关系而批评他们，反而因为他们在项目中的突出表现，给他们升了职。白若雪升为集团总裁，林峰升为总裁助理，同时负责集团的户外项目。升职后的林峰和白若雪在工作上配合得更加默契，私下里的感情也越来越深。他们一起经历了雪山的生死考验，也一起度过了职场的流言蜚语，这些经历让他们更加珍惜彼此。1年后，林峰在雪山的小木屋前向白若雪求婚了。他单膝跪地，手里拿着一枚钻戒，看着白若雪的眼睛，认真地说，若雪，在雪山的那段日子是我这辈子最难忘的经历，是你让我感受到了爱情的美好，也是你让我找到了人生的方向。我希望未来的日子里能一直陪在你身边，照顾你，爱护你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白若雪看着林峰，眼里满是泪水，用力地点了点头，我愿意。林峰站起身，把钻戒戴在白若雪的手上，然后紧紧抱住她。远处的雪山在阳光下泛着耀眼的光，像是在为他们祝福。婚后的林峰和白若雪依然保持着对户外的热爱，他们经常一起去徒步、登山，每一次的户外旅行都让他们的感情更加深厚。他们用自己的经历证明，爱情不仅能在温室里绽放，也能在绝境中生长。只要两个人坚定地在一起，就没有什么能阻挡他们幸福的脚步。